这是我刚才焊的一段不锈钢台面，看一下这个效果。Go crazy, berserker. I killed it, it's murder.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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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razy, berserker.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展示的是2.5毫米的铝合金梯形焊。焊之前，还是先进行点焊固定。手持激光焊接机具有光斑摆动功能，焊缝质量稳定，光速质量好，焊接速度快，焊缝牢固美观，融化充分，深宽比大，可以为用户带来高效完美的焊接方案。我们可以看一下焊接效果以及反面效果。这个呢就是我们老焊机相同电流不加焊丝，加紫铜焊丝，加不锈钢焊丝的效果。
点之后，然后就顺着焊接往下走就可以了。就是一定要看好这个钨针尖啊和板丝的距离，控制在1毫米以内，就是保证不沾针情况下，稍微一抬就可以了。焊的时候不需要焊得太密，就是一个焊点的尾部挨一个焊点尾部往下焊就可以了，不用焊得很密很密。压气只要通气就行，不用把压气开得特别大。压气的话就是一点点通气就可以了。这个小球就在这个1。你看这个手不要焊一下抬一下，焊一下抬一下，距离掌握好了以后顺着往下走就行，非常非常简单。但是千万不要用压换的手法来操作。这个是刚刚焊好的一个你看07的。你能看清吗？看中了。你一定要注意这个手法，因为你这边手操作的时候啊，不要就是说一点一点的像压花